或许，或许我们应该给彼此一点空间啊。阵子吧，我让妈妈发生一些问题。难道就不能空出一天的时间回来吃饭吗？你知道雨欣多期待你回来吃饭吗？一次，一次，一次就好了。你以为我想要这样子吗？不工作，如果不工作哪来的钱？你告诉我，哪来的钱让我过好日子？为什么你都不理解我？我回家了，爸。雨欣，拜拜。没事，我们先走。好，我们下礼拜再见喽，雨欣。俄罗斯这个游戏被称为蓝鲸死亡游戏，还有4:20叫醒我。为什么叫这个名字？因为你一旦参与了蓝鲸游戏，你在每天早上4:20就得要起床了。警方也统计了，光是在2015年11月到2016年4月，短短半年的期间，就有130名的青少年因为玩这个蓝鲸游戏，最后呢走上了轻生这一条路。我实在好想照顾这个家，照顾雨欣。所有拼了命的工作，就是希望给你们好的环境。我不是叫你要赚大钱，也不是让我们多有钱，我只希望你能多花点时间陪我们。好吧，我知道我对不起你，没有花太多时间在家庭上面陪伴你们。我也只要认真努力工作，
让你过上好的日子，就代表我爱你吗？对不起，可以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嗯，雨欣，到底在干什么？快把刀给我！刀什么？你为什么要伤害你自己呢？你在干什么？妈，妈妈，你给我回房间去！妈，我不跟你要解释。回去！就像是树一样，是我们的支柱。没有了爸爸，我们可能什么都不是了。生活中有很多大大小小不同的爱，他们躲在世界上的某一个角落，躲在我们不容易看见的地方，等着世人去发掘，等着世人去珍惜。